被称为今年最牛的一副对联，上联是若不撇开终是苦，下联是各自纳住即成名，横批铁纳人生。不得不说，这副对联很有深度，若字的撇不撇出去就是个苦字，各自的纳笔只有收得住才是个名字。一撇一捺即人字，人字两笔，一笔写得到，一笔写失去。人生在世，没有永久的得到，也不会永远的失去，得失总是相伴而行，得失之间莫要太过计较。一笔写顺境，一笔写逆境，没有一帆风顺的人生路，也没有遍布荆棘的人生路，有逆境就会有顺境，只有咬牙坚持了才能知道。山重水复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凡世间之事，撇开一些利益纠结就不苦了，看方寸之间，能按捺住情绪才是人生大志啊。关注我，分享更多智慧之道。